玩家们一年一度的武林盛会，随着武力全开2014的推出，又要再度热闹展开喽！赶快把你的屁股移开沙发，跟着小贤一起在客厅 Just Dance 吧！在武力全开2014里，准备了更多新潮的玩法，像是有武斗、混搭等等对战与混合舞步的模式，让爱舞成痴的玩家可以独自享受新歌，多人同乐，玩起来也更嗨哦！全新的舞台模式，打破以往的舞蹈呈现方式，让你变成舞台上的主舞者，朋友们当舞群帮忙伴舞，马上化身聚光灯下的世界巨星。这一代新增的世界舞台是一个永不打烊的国际大舞池，你随时可以连上线与各国的武林高手尬舞，系统会像 DJ 一样自动挑选歌曲，让大家投票决定接下来要用哪一种歌 battle。所以啊，玩这个模式不用想太多，跳就对喽。想要透过跳舞来减肥的朋友，一定要来试试强化过的 Just Sweat 模式，让你自己掌控运动时间、喜爱的歌曲，然后藉由体感舞蹈享受挥汗如雨的运动乐趣，效果啊可以说是立竿见影哦。武力全开2014所收录的曲目众星云集，豪华程度可以称得上是系列作之冠，像是有赛大叔的 Gentleman、 Lady Gaga 的新歌 A Plus 以及 Kesha 的 Come On 等劲歌新曲。不止新内容，基本系统也改得更为人性化了，像是前作不太友善的选单操作方式，在2014里就改良了不少，整体滑顺许多，让这款合家欢乐的游戏更容易上手咯。